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蓝夏如，感谢收看今天9月12号的宜兰新闻。首先要带你一起来关心的是，1年1度的头城抢菇民俗活动在今天晚上举行，但是会场今天却发生了菇赞仪式遭到强风吹断的意外。早上9点多吊菇赞时，有2只已经竖立在菇棚上的菇赞突然倒塌，所幸没有人员受伤，而主办单位也紧急抢修受损的菇赞，让活动能够在深夜顺利来登场。头城抢菇活动今天登场，早上9点多吊起菇赞时，却传出了意外，有2只已经立上菇棚的菇赞突然倒塌，让在场民众和工作人员都吓了一大跳。透早啦，8点咯开始吊那个第一线啦。透早无啥风，这落个9点外这阵哦，落迄个台北几风就开始落来哦，风就开始透啊。可能落来的原因就是风头。我早晚做100。迄个做动是安怎动？是开拢排无调啦。150度。拄啊是安怎情形？拄啊唔知，我拄啊个倒，先无倒，先倒上吊。根据了解，2只倒塌的菇赞分别是福城站的3冠手以及港口站的天冠手。主办单位中原祭典协会已经派人紧急抢修，渴望在活动之前来完成，让抢菇顺利登场。2000后来2000啦，开始去修啦，那个修得好，那个是无问题啦，无问题。这先把大家通力合作。来关注个希望，反正这样才当目前哦，是讲一定13线落去啊，安尼较完不完啦？对，啊，即摆去修个，大家拢真合作，大家拢来协助，各县拢会来协助安尼，互相协助安尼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。